起床了，我怎么追你噻？像这爱情的傻瓜，只想安慰有个家，傻我们都变了，变得现实了。大家好，我小肖，现在是早上时间，起床了啊。今天先给自己化一个淡妆，化一个眉毛，感觉每天都是重复到的生活嘞，没有变过。我觉得我现在在工地上啊，都不太喜欢化妆了，感觉夏天来了我也不喜欢化妆，因为化妆了感觉那个脸油腻腻的。再涂一个口红，今天我要挑战一个不一样的发型哈。这个发型呢，是我可能有将近七八年的时间没有挑战过了哈，就是高马尾。因为之前我一直是短发，然后到今年留到了这个长发，好不容易留了这个长度，我还要继续把它留长一点，留到长发及腰，然后就是更好看一点了。然后你们就说让秀秀穿一个高马尾，看到精神好看一点，俏皮可爱一点。我妈也要求我，就是说套个高马尾，她说让只看到天真可爱。当时我就说的，好听一点就是天真可爱，不好听就是傻的，是这个样子。就是今天我就挑战个高马尾嘛，给自己换一种风格，试一下嘞。等下收拾收一下。我只有这一个小花花的头唇啊，还是我妹妹的，因为我想到我之前没有想过要穿头发，就是平常洗漱的时候要穿一下嘛。然后今天我就只有用这个花花来给自己扎个给高马尾了。我好久我都不会梳了。好了，然后这个就是我高马尾的样子，你们看一下。我觉得我还有点不太适应，然后主要我这个发那个头发太多了哈，感觉算高了有点压头发，然后我好久没挑战过这种发型了。我觉得你们觉得怎么样啊？我觉得说不出那种感觉啊，我来给你们看哈。之前小时候我还是决定在外头拍给你们看一下啊，因为在一面看的时候看不出那个效果，我觉得我这高马尾有点奇怪了。好了，进去了，好尴尬，有人看。你们觉得秀秀适不适合这个高马尾呢？是不是有点就是说回到了那个读初中的时候，青春时代？耶！感觉这样看着活泼开朗啊。好瓜呀，有人来，有人把门关上。收拾一下桌子，今天是青春洋溢的秀秀，就是有点呱呱的感觉。感觉自己年轻了10岁，开始忙碌了，下期见。